大家好，我是 Your Name Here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生日不仅仅是关于蛋糕和礼物，它们更是时间的标记。今天我们将回顾历史，看看在9月9日这一天出生的杰出人物，以此来庆祝这个日子。准备好你心中想象的生日蜡烛，让我们一起探索历史的奥秘吧。我们的第一站回到公元214年，这一天，卢修斯·多米提乌斯·奥勒良出生了，他就是后来著名的奥勒良皇帝。想象一下，当时的罗马帝国不再处于鼎盛时期，而是四分五裂，被内乱和外敌削弱。奥勒良以其卓越的军事才能而闻名，他不仅击退了入侵者，平息了叛乱，还重新统一了摇摇欲坠的帝国。他的统治标志着一个恢复和稳定的时期，为他赢得了世界复兴者的称号。奥勒良的故事有力地提醒我们，即使在最黑暗的时代，强有力的领导也能改变一切。但这也引出了一个问题，代价是什么？他的统治充满了残酷和专制，提醒我们历史并非简单的黑白分明。奥勒良不仅仅是一个军事天才，他还是一个精明的政治家。他通过一系列改革，巩固了中央集权，重建了罗马的经济和社会秩序。然而，他的铁腕政策也引发了不少争议。尽管如此，他的贡献无疑为后来的罗马帝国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奥勒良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历史的进程往往是复杂而多面的，每一个伟大的成就背后都有着不为人知的艰辛和牺牲。时间快进到公元384年，我们遇到了另一位罗马皇帝，弗拉维乌斯·奥古斯都·霍诺留。霍诺留出生于帝王之家，但他的统治却是一个衰落和最终崩溃的故事。他的父亲狄奥多西一世将帝国维系在一起，但在他去世后，帝国永久分裂。霍诺留统治着西部，他的兄弟阿卡迪乌斯统治着东部。他的统治时期充满了入侵、经济不稳定和内部权力斗争，最终在公元410年西哥特人洗劫罗马时达到顶峰。霍诺留的故事是一个 stark reminder，即使是最伟大的帝国也无法免受历史力量的冲击。让我们将目光转向14世纪的奥地利。这一天，奥地利公爵阿尔布雷希特三世诞生了。阿尔布雷希特出生于强大的哈布斯堡王朝，他的一生是一个充满政治手腕和野心的故事。在他的统治期间，哈布斯堡家族开始巩固他们在中欧的统治地位。他巧妙地驾驭着各种联盟和竞争，扩大了自己的领土和影响力。阿尔布雷希特的故事提醒我们，历史往往是由那些懂得权力艺术的人塑造的。现在，让我们前往15世纪的日本。在那里，我们会遇到足利义神，他是室町幕府的第十代将军。伊盆出生于一个拥有绝对权力的家庭，但他的生活却一点也不平静。那是应人之乱的时代，长达十年的冲突摧毁了国家，使幕府的权威支离破碎。伊盆在这场更大的权力游戏中只是一个棋子，他被废黜复位，最终在神秘的情况下死去。伊盆的故事让我们得以一窥封建时代日本动荡不安的世界，那是一个武士、联盟更迭和持续权力斗争的时代。伊藤的命运不仅仅是个人的悲剧，更是那个时代的缩影。这提醒我们，即使是出生在最高职位的人，也无法逃脱历史的潮流和命运的无常。伊藤的经历充满了背叛、阴谋和无尽的斗争，反映了那个时代的复杂和残酷。我们的下一站是16世纪的法国。这一天，阿尔芒让·迪普莱西·德·黎塞留出生了，他就是著名的黎塞留主教。黎塞留是一位战略大师，一位塑造了法国命运的政治天才。作为路易十三国王的首席部长，他领导法国度过了宗教冲突和贵族野心分裂的时期。他巩固了王权，削弱了贵族势力，并介入了三十年战争，促进了法国的利益。
李塞留的故事证明了野心、智慧和一丝冷酷在塑造历史中的力量。他是一个复杂的人物，受对国王和国家的责任感驱使，但也能够为了目标而表现出极大的残酷。他不仅在国内事务上展现了非凡的才干，还在国际舞台上为法国争取到了重要的地位。黎塞留的遗产不仅仅是他在政治上的成就，他还对文化和艺术有着深远的影响，支持了许多文学和艺术项目。他的影响力延续至今，成为法国历史上不可忽视的一部分。从政治领域，我们现在来到18世纪的意大利。这一天，生物电学的先驱路易基·加法尼诞生了。加法尼的发现引发了一场科学革命，这场革命的影响一直延续到今天。通过他对青蛙的实验，他证明了电刺激可以引起肌肉收缩。他的研究挑战了现有的理论，并开辟了新的科学研究领域。加法尼的工作为我们理解神经系统、开发心脏起搏器以及现代电的使用铺平了道路。他的故事提醒我们，伟大的发现往往来自意想不到的地方。让我们扬帆起航，去看看1754年出生的威廉·布莱的故事。布莱的名字与著名的海军叛变“邦蒂号”叛变事件联系在一起。布莱是一位经验丰富的航海家，但也是一位严厉的船长。他发现自己身处这场爆炸性事件的中心。这次叛变由弗莱彻·克里斯蒂安领导，布莱和18名忠诚的船员被遗弃在一艘小船上。他们随后的旅程证明了他们的韧性和布莱的航海技能。这是一个战胜一切困难的生存故事。布莱的故事引发了人们对领导力、18世纪航海的残酷条件以及纪律与暴政之间微妙界限的思考。从浩瀚的海洋，我们将目光转向天空。1789年的今天，威廉·克兰奇·邦德诞生了。邦德是一位美国天文学家，他毕生致力于解开宇宙的奥秘。他对我们理解彗星、土星环和星云做出了重大贡献。作为哈佛大学天文台的第一任台长，他把它改造成了一个领先的天文学研究中心。在他的领导下，天文台获得当时世界上最大的望远镜——大折射望远镜。邦德的故事证明了人类对宇宙的持久迷恋和对知识的追求。我们的下一站是文学世界。1829年的今天，列夫·托尔斯泰诞生了。托尔斯泰是俄罗斯文学巨匠，他在其不朽的作品中探讨了人类存在的复杂性。他的杰作如《战争与和平》和《安娜·卡列尼娜》探讨了爱、失去、信仰和怀疑的主题。托尔斯泰不仅仅是一位小说家，他还是一位哲学家、社会改革家和真理的追求者。他挑战社会规范，倡导和平主义，并努力解决信仰与理性问题。他的作品至今仍引起共鸣，提醒我们文学在探索人类处境方面的持久力量。我们的最后一站是20世纪。1890年的今天，哈兰德·桑德斯上校诞生了。桑德斯的故事证明了毅力、第二次机会以及生活可能出现的意外转折。想象一下，一个60多岁的老人，除了一个炸鸡配方和一个梦想之外一无所有。桑德斯经历了挫折、失败和失望，但他对配方的信心和 tireless work ethic 最终创造了肯德基。在他标志性的形象背后，是一位即使在困难重重的情况下也从不停止相信自己的人。桑德斯的故事提醒我们，追求梦想永远不会太晚，成功可以在任何年龄到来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对9月9日出生的10位杰出人物的生平事迹的简要回顾。他们的故事提醒我们，历史是由真实的人的生活组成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梦想、奋斗和胜利。所以，下次你吹灭生日蜡烛的时候，想想那些与你同一天生日的人，那些在你之前的人，以及那些即将到来的人。